它现在新款的呢，包括 AP 是一样，它叫 AP300S， 然后 AK30S， 以前旧款就是没有 S 版，那就是没有 S 版的卖完就都没有了，因为停产。接下来都是 S 版。对，现在新的是有 S 的，对，可是有 S 跟没 S 都插不进去。14还是16？你别甲饲诶。